Hello， 大家好，不知道你有没有看过《秘密吸引力法则》的那部影片？这影片刚开始，一个女人正在陷入困境。1年前，我的生活在各个方面都陷入困境。然后她就开始翻箱倒柜的找东西，终于她找到一本书，接着就是一段快速剪辑，镜头里先出现一块绿石头，一个男人在石头前面鬼鬼祟祟东张西望，紧接着出来一个老头递给他一个接力棒，男的拿到接力棒之后就开始狂跑，后面一堆埃及士兵在那追他。最后一个镜头在金字塔附近，男人开始刨沙子藏东西。为什么要追赶？他偷偷摸摸在那忙活啥呢？今天咱们就来聊聊吸引力法则没说的那部分内容。这《秘密》这本书的开头扉页上写着：上行下效，存乎中，行于外，公元前3000年。然后不管是这本书还是这个视频，就再也没讲过这一茬了。那么这个被隐藏的内容究竟是什么呢？一切都要回到视频开头的那块绿石头，对，它就是翡翠石板。传言在石头上刻着整个宇宙的奥秘，只要你能明白其中的含义，你就能呼风唤雨，信任自己，要啥有啥，无所不能。但是这石头上刻的字不是人能看懂，那这石头是从哪儿来的呢？不知道从哪儿来的。最常见的一个说法就是它来自于亚特兰蒂斯，是亚特兰蒂斯灭亡后透特是埃及的智慧之神，他也被译为托特、图特、图特，总之都是一个人，翻译的方式不同而已。透特将这块石头带到了埃及，并将上面的内容交给了当时的埃及人，所以古埃及的科技是那么发达，魔法是那么厉害，跟上帝聊就对上了。而这石板上的内容被叫做赫尔墨斯铭文，读过俄语言的朋友可能会知道，赫尔墨斯他不是希腊爱透牛的神吗？为什么透特拿到埃及的绿石头会叫赫尔墨斯铭文呢？一个最主流的说法是说，透特和赫尔墨斯他俩是一个人。透特呀，他是埃及的智慧之神，同时也是众神的顾问，因为智慧特别厉害嘛，所以别的神都找他出主意。同时呢，他也是负责给死人审判的，给死人的心称重，他能不能复活的，他是记录的，也就相当于地狱判官。同时呢，他也是掌管商人的神。希腊人一听，你说的怕不是我们的神赫尔墨斯吧？赫尔墨斯也是智慧之神，众神的使者，对，他也是灵魂的向导，负责引领灵魂进入来世的，也是商人的保护神。于是希腊人就坚信啊，原来我们的赫尔墨斯神，你们埃及人叫透特呀。因为埃及曾经的强大，他周围的国家都希望能和埃及扯上点关系。如果从物理上扯不上关系，那就从心理上硬扯。甚至有人说摩西也是透特的化身，不止透特转了国籍变成了希腊神，埃及的太阳神拉，希腊名我估计你应该能猜到吧，叫阿波罗。还有宙斯，他必须得配个埃及的身份叫阿蒙。希腊人是真欺负埃及复活技术没落了，这个大改名的时期也是埃及开始没那么兴盛的时期，趁你病要你命，顺理成章夺你身，这个时期也被叫做希腊化时期。据说这块石板最早出现在公元前1350年，在埃及金字塔的密室中被发现的，后来又出现在亚历山大图书馆的走廊里，再后来亚历山大图书馆被烧了，于是这块绿石头就再也没出现过。虽然石头不见了，但是这个石头的各种翻译版本却流传于世。最早出现的赫尔墨斯译本推测是在公元8世纪前出现的。为啥呢？1947年在上埃及拿哈马那个地方发现了早期的基督教平面紫砂草抄本，推测是在公元4世纪被制作的，描述的是公元1世纪和2世纪的基督教内容。而这本书当中有这样一句话，我来是要使下面的像上面，使外面的像里面，我是来把它们团结在一个地方。像不像秘密扉页上写的那句上行下效，存乎中，行于外？可见在公元8世纪就已经有人知道这些内容。接下来要聊一聊为
为什么要抓那个踏实板的人？后面的是更恐怖的声音告诉你，秘密被掩藏起来，这个秘密受到了压制。可是历史上有很多伟大的人物却知道这个秘密，为什么呢？你看啊，西边的那些国家动不动就整一个什么会，光明会、共济会、玫瑰十字会、骷髅会、猫头鹰会、老鹰兄弟会、灭绝天使会。咱不说现在加入这会难不难，就感觉当时成立个会就跟吃饭似的，起个名就叫会，然后还真有人加入这些会。为什么这些人会加入这个会呢？因为这些会都有独特的拉人方式。入会吧，帮会员告你宇宙奥秘，那咋办呢？只能加入了。而赫尔墨斯铭文当中的内容就这样在这些秘密的教诲当中被一代一代的传授着。据说培根、牛顿、莱布尼茨、法拉第、德彪西都是办了会员的。这也是为啥视频会说历史上却有很多伟大的人物知道这个秘密。我不能相信知道秘密的人竟然都是历史上最伟大的人物。为什么只有少数人知道呢？直到1908年这一年，这一个一直见不得光的秘密竟然被曝光了，写成了一本书，叫做《凯巴莱恩》。出版社是瑜伽学会出版社，作者是山格隐士，也可以翻译成山格命名者。至今吧，他仨没找着，所以他就成为20世纪最神秘的一本书。虽然作者也不知道是谁，但是我们却可以在这本书当中看到每一个宗教的影子。凯巴莱恩一共7条原则，每一条呢还配一个衬语。第一条唯心原则，一切都是心智，宇宙即精神。我立刻就想到这句话，万法一心，三界为师。它是7大宇宙法则当中的第一条，也是贯穿这7条的核心法则。也就是说，整个宇宙都是我们思想的投射。如果思想不存在，宇宙啊，任何物质啊也都不存在。而现实当中实实在在存在的实体物质，最先也先出现在思想当中。那是不是也可以这么理解？只要我们足够的持久的专注在一件事情当中，我们几乎可以做成任何一件事。再反过来想，既然一切都是我们想象出来的，你不能接受的或者你不太喜欢的事儿，反正我最近是这样，我就会对自己说，这些都是我想象出来的，这些都是我的幻觉，都是幻觉，都是幻觉。在我遇到拿荧光灯晃我眼睛的人的时候，我就会对自己说，他们都是 NPC， 他的程序就是要晃我眼，他是 NPC， 他是 NPC， 他是 NPC。 别的不说，就用完这个方法之后啊，没有什么人啊什么事儿啊能影响你的心情。你也可以试一试，如果你有一天在马路上看到一个人闭着眼睛，嘴里还叨叨咕咕的，那个人8成就是我。上行下效，存乎中，行于外。据说这个原则是所有原则当中最难的一个。主流的理解啊，就是组成我们的物质和组成石头跟组成宇宙的都是同一个物质，也就是万物同源。从我们可以看到宇宙的全貌。阿波罗神庙上就刻着这样一句话，认识你自己，你就会知道众神与宇宙的所有奥秘。如果再接上第一条理解，就是现在与外在感受到的世界就是你曾经内心世界的映射。关于这个说法的答案，我是在一本纯讲学习当中的书找到了，真是不能怪我现在看不明白书。这本书叫做《最高学以致用法》，这书里面有讲，只要我们在生活中改变正面语言和负面语言的比例，我们的生活、工作、婚姻都会更加幸福顺利。反过来，经常使用负面语言的人，不管是工作、生活还是婚姻，都好不了。北卡罗来纳州大学对职场上正面语言和负面语言的比例进行研究，发现如果正面语言和负面语言的比例是3:1，这个团队就相对来说还挺融洽的。如果不足这个比例是3以下，就是2:1或者是1:1的那种，团队归属感就比较低，离职率会比较高。也就是说，这公司留不住人，而能赚到钱的好的团队
要达到6:1的比例，这不是工作吗？还有一个专门做这种实验心理学的专家，叫做约翰·高德曼，他就发现在夫妻两性关系中一旦正向比低于5:1，那么这对夫妻或者这对情侣就非常有可能面对离婚或者分手，而且准确率高达94%。如果我跟你说正向比5:1，你没啥概念，换一种说法，不能说是好的夫妻关系，只能说不离婚的夫妻关系。凑合过呗，还能离啥呢？每5秒钟是处于积极的中性的情绪状态，1秒钟处于消极的情绪状态。再换一种更流行的说法，就是1次消极的互动需要5次积极的互动才能抵消。这还是不离婚的夫妻关系。好的夫妻关系正向比要达到20:1，也就是说夫妻之间要尽量说积极的话，别吵架。我们夫妻之间不吵架，但是我跟他去吐槽抱怨工作上的人，不可以吗？我吧就会对我看不过眼的任何事儿。当然了，当面我也没那个胆儿我都会在一个人的时候，或者在心里偷偷的小小声的说一句狗东西，那也不行吗？这不是属于释放情绪吗？芬兰大学也就实验了，对1449名平均年龄71岁的老人进行研究，观察他们每天八卦说话的内容，就发现经常批评别人的、对别人态度恶劣的左岸老人患老年痴呆的概率是常人的3倍。另一项研究也发现了，就说别人坏话的时候，不会释放我们的压力，反而会增加压力荷尔蒙，也就是皮质醇的释放。皮质醇一高，免疫力就下降，免疫力一下降，什么毛病都会找上。也就是说，不管是脑子、嘴、行动，都不要想，不要说，不要做负面的、消极的不好。在别人向你吐槽、抱怨的时候，给他猛灌心灵毒鸡汤。第3条，振动原理，没有什么是静止的，一切都在运动，一切都在振动。中学的物理课本上就写了，世界上一切物体都在运动，绝对不动的物体是没有。那是不是可以这么理解，就是说我们嘴里说的、脑袋里想的、行动做的也都是振动，只是不同的振动状态和振动频率。我在这期里放过这样一条视频，说的意思就是我们看古代先贤的书就会提高我们的频率，这些指的就是书本上固定的频率。而在生活中，人和人相处，当然也是我们这种普通人，不是有修行的人。我的感觉不能说是高频率能把低频率带高，也不能说低频率能把高频率带低，而是逐渐的在向中间靠拢。当然了，再次强调，这只是我的感觉。这是我睡觉用的工具熊，我会搂着它睡觉。它是会喘气儿呼吸打呼噜的，我会抱着它，然后感受着它的呼吸去睡觉，就会很快的睡着。当然我是有意识的这么做，而你有没有注意过，你会和你旁边的人呼吸频率一样？有人做实验了，在同一个床睡觉的2个人，心跳和呼吸会同步。那不在同一个床，在同一个房间呢，呼吸和心跳也会同步。这就是说啥？你能影响另一个人的频率，另一个人也能影响你的频率。我特别认同查理芒格说的这句话，说很多普世的智慧都在物理、数学这样硬科学里，我们就可以从这种物理现象当中解释很多事情。为什么开心的情绪可以传染？为什么我们本来挺开心，跟不开心的人待也变得说他也开心不起来了？就是因为我们在逐渐的趋于同一个频率，而我又会自动的匹配和我们同一个频率的人事物。是不是只要我们调整到特定的频率，就会得到我们想要的东西，达成我们想要的事情呢？据说掌握了这条原则的人，就掌握了力量的权杖。第4条，极性原则，每个事物都是双重的，每个事物都有两极，每一个事物都有相互对立的两面，极端的两面总是相连，所有的真理只说对一半，看似的矛盾都是可以调和的。这一条凯巴莱恩这本书当中给出来的理解就是有冷就有热，有爱就有恨，有勇气就有恐惧，胆小只要提高心理频率就可以变得超勇，冷只要提高温度就可以变热，调整极性的频度就能达成变化，但是却不能把爱变成东边或者西边。
不能把冷变成南面或者北面，只能在同一个属性之间相互转换。这是凯巴莱恩的理解。接下来就是我自己的理解。我觉得这7条原则不管是哪一条，它不可能只说的就是一件事儿一个面，而是在每个事物上都能看到它的影。就比如说刀，它能拉人，还能削苹果；水能载舟，亦能覆舟。宇宙大爆炸，它给宇宙都给崩坏了，同时它也崩出来一个宇宙。也就是说，所有的事物它其实是没有好坏之分的，而是我们给它贴了一个标签，给它一个框架，给它一个定义，它才变成了好事或者坏事。如果我们不带着任何主观臆断啊、标签啊、眼镜啊去看一件事物的话，是不是会有更多的可能性？但是说起来非常容易，真的要做挺难的。第5条，律动原则，一切都有流动，有出有进，一切都有潮汐，有涨有落，右摆的幅度就是左摆的幅度，相互补偿的。第一次看到这个原则，我就是用佛教当中的无常这个事儿去理解，也就是说没有啥是一成不变的。最近我又找到阿含经的这句，一切行无常，生者必有尽，就是说你在出生那天其实就已经注定了你一定会死。人生有得意的时候，就必然会有失意的时候。你在特别点位的时候，一定要想到早晚会有好的那一天。盛极必衰，物极必反，否极泰来，跌到谷底才能触底反弹。想要跳得够高，就要蹲得够低，再结合最后一条相互补偿的。和我这些聊的能量守恒定律，我觉得几乎就是一样嘛。如果你想要什么，就得先给出去什么，这样你要的就会加倍回来，得到补偿，达到平衡。而你有没有发现，不管是这条律动原理还是即兴原理，宇宙一直在努力的保持平衡和同步，也就是我们所说的中庸。比如说恐惧啊、兴奋啊这种极端的情绪状态，人不可能一直特别高兴，也不可能一直特别恐惧，而大部分的时间我们都处在一个平静的中间的状态。黄帝内经就说，大怒伤肝，大喜伤心，就再好的事儿它都不能过。第6条，因果原则，凡因必有果，反果必有因，一切皆遵循一定的规律，偶然只是没有发现规律的名称。因果关系有很多种，没有什么能逃脱法则。偶然、幸运都是不存在的。我们在这些里仔细的聊过为什么不存在幸运、偶然。还有另一种解释，就是我们的内心世界是因，表现出来的外在世界是果。不要去追逐外面的世界，用内心去引领外面的世界。像不像这句，菩萨修因不修果，凡人修果不修因。爱默生将这条称之为法则之中的法则。如果不存在偶然的、幸运的这么一说，那么我大胆的推测一下，只要遵循固定的规律，成功是必然的。也可以看我这期。第7条，性别原理，性别存在在一切事物当中，每个事物都有阴阳2种属性，性别体现在每个层面。为什么要把这条放在最后呢？刚开始我觉得这条跟即兴原则太像了，为什么还要特别强调一遍呢？注意，这里所说的性别原则的性别不是 sexy， 而是 gender， 来自拉丁语的词根，生育、产生、发生、创造。性别法则也叫做创造法则，因为它是最后一条的完成的结果。自然界当中，你看人啊、动物啊、植物啊，都是需要阴阳这2种属性才能生长繁衍，光有花不授粉就长不出来。今年春天，我老舅就给我演示怎么用棉签给苹果花授粉。我当时觉得我老舅根本就不是园丁啊，他简直就是在医院做试管婴儿的医生，跟太极一样，阴阳两仪，不是2个极端，而是此消彼长，阴阳融合归于太一。你再看什么样人最厉害，就可以在阴阳2种属性当中随意切换的人，比如说胆大心细，不骄不躁，能屈能伸，东方不败。你再看很多神话中盖亚呀、尤米尔啊，都是那种雌雄同体，可攻可守，既能当爹又能当妈。同时运用这2种能量会怎样呢？可以用黑格尔辩证法去理解，事物发展的顺序都遵循正反合，正反相抗产生第3种能量。如果把我们的思想、想法，比如说男性能量，把想法变到现实，看作是女性能量，而同时体验男性能量和女性能量，就是创造的过程。这一条当中还有2个要点，第一个就是这个孕育的过程，就是把这个想法
变成现实这个过程是需要时间的。第二点就是不管是小草啊还是胎儿啊，都是需要营养，把想法变成现实这个过程也是需要能量的。如果能量足够，就可以加速醒。那这个能量是什么呢？就是专注你的注意力。这就是凯巴莱恩这本书上的全部内容了。当然这只是我狭隘的理解，还不一定对，就当是抛砖引玉，我为你引入这本书这些概念。当然相信你一定有更多更深刻的理解，欢迎留言表达你的想法。好，在经过我越描越黑的理解之后，我们现在回去看看翡翠石板，看看这回你还能懂吗？当然这只是我在网上找到的一个译本，有可能是翡翠石板，我们来看一看，真实不虚。如其在上，如其在下，一此成全太一的奇迹。万物本是太一，借由分化创造出来。太阳为父，月亮为母，从风孕育，从地养护，分土于火，萃精于超，摧坚拔刃，世界既如此创造，依此可达奇迹。我被称为三重伟大的赫尔墨斯，因我拥有世界3部分的智慧，这就是我所说的伟大工程。你看懂了吗？这和我看的是一个内容吗？虽然我没看懂，但不耽误我拿它来解释别的事儿。下一期我们就用这些原则，再加上真实的科学实实在在的证据，证明我们真的活在虚拟幻想的世界里。今天就到这，拜拜。